跟我学上海话第二节，跟我上海话第二节。一、基础词汇。一、基础词汇。前天、前天、昨天、昨天、今天、今早、明天、明早、后天、后天、星期、礼拜、月、号头、年、年、同学、同学、老师、老师、大叔、爷叔、阿姨、阿姨、先生、先生、小姐、小姐、辅导员、辅导员、教授、教授、讲师、讲师、外公、外公、外婆、外婆、爷爷、阿爷、奶奶、阿娘。请问，谢谢侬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。怎么？哪能？买、买、卖、买。东西、么子。二、逛街购物。两、打马路买么子。逛街、打马路、兜马路。购物、买么子。砍价、讨价还价。价钱、价钿。打折、打折头。挑选、改。付钱、付钞票。贵、贵。便宜、便宜。真货、正宗。假货、打新。划算、合算。坑、蒙。债。多少钱？几厘？怎么卖？哪能买？名牌、名牌。质量、质量。百货商店、百货商店。超市、超市。便利店、便利店。小摊、小摊头。兜马路、兜马路。衣服、衣裳。鞋子、鞋子。三、出行交通。乘车子落差头。交通、交通。堵车、堵车。心急、心急。等、等。警察、警察。自行车、脚踏车。摩托车、摩托车。汽车、轿车。卡车、卡车。出租车、差头。公交车、
公交车、地铁、地铁、大巴、大巴士、火车、火车、飞机、飞机、大桥、大桥、高架、高架、隧道、隧道、路、马路、打车、拉叉头、转车、调车子、坐车、乘车子、绕路、兜圈子。